伫这新年头，旧年尾，民众拢会买一个福袋仔来试一下好运。不过，台北市政府去稽查业者，发现一寡业者拢无标示清楚，无公布得奖机会等等。根据着台北市驻地条例规定，业者伫30天内爱改善。只不过这30天后过年拢过了啊，市政府表示讲后摆会提早稽查，确保民众权益。哦，这个第一个是低赏哦。 抽一张纸，掠开看顶头的大号，就通知影家己抽到啥物物件。袂少民众会抽一番赏来试手气，不过网络顶有侪民众讨论，一寡店头可能事先将大奖的签纸摕起来，致使民众抽无大奖。好，我们这边打开的是一致的。好 ，W9P 是会在号码背奖后面，然后这里是在专属 ID W9P4。 民众通亲像安尼，确认签纸的 ID 甲海报的 ID 相同，来确保签纸无互人动过卡手。但是台北市府即阵抽查17间一番赏的店头，发现侪店头有问题，互民众无法度确认 ID。要充分揭露消费的资讯。15间查核后，我们发现有相关的缺失，那经辅导后已有4间。 改善完毕。另外，民众过年也会伫超商、网络平台买福袋仔试手气，但是市府调查8间超商、网络平台业者，发现全部拢无合格。福袋上面它应该有告诉你说，第三方见证的资讯。 中奖几率是多少？还有退换货。那我们这次查了4大超商，大概都多少有些瑕疵。这个时间点原则上就是只能要求他们进行改善。那如果没有，再就是说以未来的角度来看的话，就是我们就是刚刚讲的，应该要提前。法务局表示，根据台北市驻地条例，内底是规定业者伫30天以内爱改善，但是30天了后过年就煞，致使今年就算发现问题，也要保障消费者的权益，要求业者遵守相关的规定，引起外界质疑。对此，法务局表示，未来会提早稽查，确保民众过年期间的消费权益。记者郭文定有随台北报道。